大家好，春天要多吃白萝卜。白萝卜不但润肺止渴，还能助消化，营养也特别的丰富。今天就用白萝卜加薏物给大家分享孩子感冒咳嗽口管用的甜水，做法简单又实用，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一个白萝卜，将白萝卜去皮之后再切成段儿，然后切成厚一点的片，再切成条，最后切成小丁。切好之后放入碗中备用。准备一个好看的小碗，往里面放入1把老冰糖，然后用擀面杖敲碎。像这样就可以，然后倒入切好的萝卜丁里面。因为冰糖也有止咳化痰的作用。搅匀后，再往里面加入3勺蜂蜜，再放入几粒枸杞，再次用筷子搅拌均匀，使每一粒萝卜丁上面都蘸上一层蜂蜜。搅匀后，上面盖上一层保鲜膜，密封起来，放到冰箱里冷藏6个小时以上。时间到了，揭下保鲜膜看一下，溅出了这么多的萝卜蜂蜜水。准备一个杯子，舀上3勺萝卜蜂蜜水，再舀上3勺萝卜丁，往里面加入适量的温开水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千万不要用刚烧开的热水，如果太烫的话，会把蜂蜜的营养成分破坏掉。搅拌均匀后，就可以给家人享用了。每天早晚来上这么一杯，既能预防感冒，又能对感冒咳嗽有很好的帮助。做法简单又实用。这个甜水喝完之后，里面的萝卜丁和枸杞都可以食用。这个方法是一位98岁的老中医教我的，分享给大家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你的支持，咱们明天再见。